愿一路走好，校园民谣代表歌手沈庆不幸遭遇车祸去世，终年52岁，令人心痛不已。其挚友李辉发文悲痛悼念，并曝光了好友的抢救照，难过感慨整个下午一直使劲握着你的手，最终你还是没能走出这扇门。此刻你已冰冷，今夜谁还在唱你的歌？庆儿，我开始害怕现在的安静了，字里行间写满了伤心。据悉，沈庆疫情期间才买的电动车，不料刚骑上新车尝试练习就遭遇车祸，头部受到了撞击，造成颅底骨折，同时还造成了颈动脉破裂，最终离我们而去。才华横溢却英年早逝，音乐圈损失惨重，愿他一路走好。我觉得在做一个事情以前，我会可能比普通人要花更多的时间去先想清楚，就是我，但是我一旦想清楚了，我就往前走。流逝的风，流逝的梦，流逝的